欢迎你回到 TVBS 国际论坛。今天谈的是川普就职100日，全球的新变局啊，是由 TVBS 跟长风基金会合办的，协办是台大政治系跟台北大学公共行政系，所以我们下面有将近70个大学同学哈。那好，那么这么多的同学，我们是不是请同学也问几个问题好不好？哪位先问？好，来请。好，主持人好及各位老师好，我是政大政治系的游博安，虽然不知道为什么我们系一直没有被提到是协办单位之一啦。OK， 好，我想问的是，中美关税战对于东亚的地缘政治以及两岸关系的影响，特别是想要请教苏琪老师啦，就是我们过去常说大两岸决定了小两岸，美国决定了两岸关系的发展。那现在中美贸易战，那美国逼迫世界各国都要表态，你到底要站哪一边？特别是日本、韩国跟台湾，我们到底要在经济上去跟中国脱钩，还是说我们在政治上这个一致抗中的盟友关系会不会改变？我想特别请教老师的看法，以及对于两岸关系来说，这个我们逐步脱钩的这个格局会不会改变？还是说这样子的计划反而有导致战争的风险？问到我的痛处了哈。我对两岸过去这几年一直都是比较悲观的看法甚至我认为现在哈，因为台湾这个台湾在东亚哈，就是我一直认为台湾要跟日本、韩国一样在东亚跟美中之间要取得一个对我们最有利的地位。那过去我们执政的时候，我们尽量这样来做，也可以跟美国处得很好，跟大陆也处得很好。可是后来民进党执政之后呢，就变成100%靠美国，基本上是0跟大陆在一起。他就跟日本跟韩国的话呢，日本大概我的估计是80-20，韩国大概70-30或者60-40。可是呢，他们就有空间。那现在的话呢？现在为什么台湾变得那么困难？因为台湾是100跟0的这样的一个比例，台湾跟大陆完全没有管道，现在只有跟美国管道，所以然后呢，所以你这就不值钱了。然后你又这个，因为你100%靠美国，所以你的行为完全可以预测，所以你就完全没有转弯的空间。那最糟糕的是呢，台湾现在依靠的对象美国。是在往下走的。我刚刚讲，他不但是他现在还在自残，可是自残之前，美国已经很多问题了。我借几分钟的时间来回答，不好意思占用别的同学的时间。美国已经走到我认为历史上几乎所有的帝国，到最后到要终结的时候呢，之前的那些现象都出来了。这罗马帝国啦，后来的这个什么，这个不管是荷兰的啦、英国的啦、什么法国的都有，基本上3个东西，帝国在灭亡之前、终结之前都会出现。第一个就是战争太多，美国已经有战争太多；第二个就是老百姓啖于逸乐，刚才邵堂兄有提到，日子过得太好，美国的胖子太多，美国的男生里面能够当兵有资格当兵的不到30%，70%的人，要不然就太肥胖，要不然就是吸毒，要不然就有犯罪记录，不能够当兵。好，一个国家到这样的一个程度，所以说已经很难了。那么第3个就是美国会的人家都会了，就是科技转移到别的国家，所以一个是战争太多，消耗太多；一个是老百姓不想再接受，吃不了苦了。第3个就是你会的人家都会了。美国现在就是这样，然后他还要自残，今天砍自己一刀，明天砍自己一刀，所以在台湾现在就变得没有转圜，别的国家现在都在转圜。你看现在日本也在跟大陆示好，印度也在跟大陆示好，韩国、欧洲全部都在跟大陆示好，他们有转圜的余地，台湾没有转圜的余地。那所以讲到我就很悲观了，那我也没办法，因为我讲的基本上这个赖政府都反过来走。所以我最好不要讲了。你再讲另外一个反话吧，搞完就转过来走。好，我们第2位同学，哪位来请？各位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来自长风基金会、来自清华大学的李成军。那我这边想要提问的是，就是前几天我们看到美国的财政部长要大陆当局他们经济转型，把出口转成内需市场，这其实听起来有点冠冕堂皇嘛。但你反过来说，老实说，要北京如果去呼吁美国说少卖军火，多投资基础建设，其实听起来是蛮不切实际的。所以想特别询问江院长，如果说就是
我们美国在一边打关税战的时候，一边又要对手配合调整经济结构，是不是反而是就是对大陆的某些产业的竞争力有焦虑感？而我们中华民国在台湾政府的执政决策之下，我们一昧的在向美国示好，我们连晶片都奉上了。那我们在这样当 good boy 或者是当地缘工具人的情况下，我们是不是让美国太予取予求了呢？谢谢。来，江院长。OK， 这个问题我就分2部分哈，因为您的问题包含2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说，一个国家有多大的正当性去要求别的国家配合对它有利的经济政策或财政政策来做。那其实就以量体差不多的国家，中美之间来讲，我觉得那可能性是很小的。那以关税战开打以来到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大陆这一次官方的反应是相对淡定。讲他们好听一点，就是他们定力很够，他没有跟着起舞。那民间以我自己有限的接触，我也发现，这一次大陆的一般的知识分子跟甚至网民是变得反而是比较支持他们自己的政府，然后认为美国对大陆对中国正在霸凌，所以现在反而呈现出一种中国这一边难得一见的那种团结，因为要对外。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就是我刚才讲的，你怎么可能会期待说大陆的政府可能会在这个时候让步，然后去配合美国对他所做的政策指导，不管在经贸政策、产业政策或金融政策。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跟刚才第一位同学的第一个问题有点像，就是台湾自己本身在中美这种抗衡的局面里面，很不幸的就是说，当我们的政府如果说采取这种100对0全面亲中，但也全面亲美，但也全面的仇中这样的一种定位的时候，你就失去了在中间可以谈判或者是这个上下其手的空间。那其实我认为，在东亚这几个这种2大强之间的国家里面，不管是刚才讲日本、韩国，或者是东南亚里面的新加坡，他们的做法都比我们有弹性，也都值得我们学习。但很可惜，就是说现在官方的政策因为是这样，所以已经没有牌可以打。那也会在这个川普这边祭出高关税的这种威胁之后，我们几乎马上就表态要完全配合，那是屈服，那就完全没有对我们自己的产业或国家产业发展有任何的好处。那你如果说要问我怎么办的话，我知道苏启聪一直很悲观，但是因为台湾很大，就是说以人口啊，以社会各层面来讲，我常常在想一种比较有希望的方法，就是说不要让台湾只有一种声音。目前这种全面亲美仇中，它只是反映了现在政府的一个立场，但是并不代表全社会2300万人都这样想。所以另外一种，比方说在中美之间取得一种比较和缓的一种定位，我们既亲美，但是我们要和中，这样的一种声音如果能够维持住，那它至少就可以从民间去约束政府的一些行为，而且应该发放出去，让美国或者说中国那一边都听得到。这是我的想法。这有点困难呢。你先讲到和中和平哦，你就是叛徒，你就是失败主义，你就是不勇敢。我们但勇敢的台湾人，我们哪会怕老共呢？对不对？所以呢，你只要谈和平，他就骂你啊，就骂你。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这个想要和平的声音就越来越小，大家也不敢讲嘛。就好像变成你讲的那个情况，是不是包括最近龙应台那一篇文章，就被骂要死啊很多的负面的那种网评，但是也许因为我们自己也经历过很多风浪，所以我会觉得说，总会有一些人其实并不太在意这种所谓的负评，尤其现在的负评很多都是可以刻意去操作跟串联的。那我们在意的是说，对国家社会的真正对的决策跟方向是什么？那你自己心里有数，你至少不会说呼应着那种错误的方向去走。我会认为越来越多人是变成沉默，虽然不敢发出我刚刚讲的那个两边都不要得罪，但是实际上心里面是这样想。那这样的一种态度要维持住。我们要鼓励的，该讲的还是要讲了。来，第3位同学，请。主持人好，4位老师你好，我是来自政大政治的刘友廷同学。然后我想先回复一下江院长刚才的意见，就是其实我修一门课，期中考题也是在讨论这个啊。我写的答案是还蛮认同江院长的观点，就是要在台湾这个社会要反映出不同的声音，然后让这个国家这个政体更加的健全。那你拿几分
还没出来。然后我想询问4位老师，哪一位老师回答都可以，就是因为刚才前面的节目中有提到说，美国总是联合次要敌人来对付主要敌人，以维持他的霸权地位，而且现在是自冷战时代以后的一超多强的霸权地位，所以我想询问一下，美国在维持他霸权的地位而采用了关税的手段，对全球的局势或者是对我们台湾本身而言，会有什么样的影响？谢谢。廖教授。好。谢谢这位同学哈，然后你特别提到政大政治系哈，两位哈，那我跟政大政治系渊源比较深，我特别再多说一下。那你这问题你说是就是美国要维持霸权，所以好像联合次要敌人打击主要敌人啊。不过这是 Trump 第一个，我认为他没有要用传统的霸权让美国继续承担下去。那所谓传统的霸权是什么呢？就是要做世界的警察。维持世界的秩序，他觉得这个游戏他不要再玩了。那他要负担各国的国防，像比方俄乌战争，其实没他什么事嘛，对不对？他领土也不跟他们的那个，这是他们欧洲在紧张的。但是呢，欧洲这边都期待美国给更多的军援，他在俄乌战场上投资的一大堆的钱还有武器。那美国就觉得我干嘛要做？那我也觉得，当然川普用这个关税这一招，然后呢，对于俄乌战争的撤退。好，让 NATO 就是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开始警觉。虽然北大西洋公约组织是有美国的，但这一次呢，美国觉得说这是你们欧洲的事情，那我干嘛要介入？那所以欧洲，我听到欧洲的反省说，我们要战略自主了，我们不是跟着美国走，那我们要自己独立去做，在这个国防也就经费预算上面做更多的部署，而且美国的国务卿。就是 Rubio 也说过，他说其实不单极世界，你讲那个霸权，一个最大的嘛，一个老大，一个黑帮老大，下面比较多的小弟嘛，哈。那现在美国也不要这样子了，所以他说要多极世界，不要只有一个老大。我老大当累了，我虽然有老大的个性，但是一直叫我付钱，我不爽。所以他不要当这一级的老大，这是第一个那个霸权。第二个，他也没有联合次要敌人来打击主要敌人哈。所以这个你呢前提上面我要稍微做一个调整，因为他是把所有的盟友都得罪了。就是我说联合国在2月24号那是投票，美国跟俄罗斯站在一起去反对谴责俄罗斯，这是乌克兰所有的欧洲盟友93国都是支持那个，所以美国是这一招是出来把美国所有的。对不起，我打断一下。显然他是想拉俄罗斯来平衡中国，能达到吗？对，目前是没达到嘛，看起来就是俄罗斯现在也不配合Donald Trump起舞啊。那所以普丁也不是因为Donald Trump已经还帮他，普丁其实他帮了普丁一个大忙，把泽连斯基责备了一番，在众世界面前而且清楚的跟泽连斯基讲说你没有牌呀。你凭什么打？你凭什么坐谈判桌？这个普丁是不是高兴？但是普丁不听。川普的意见叫他跟泽连斯基马上谈判，所以我觉得川普整个的布局上不是维持传统的单独霸，是希望多一点点。那他希望什么？什么叫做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Mega 就是刚开始主持人也提到的，他要把加拿大拿下。加拿大，你看这地多大？格陵兰拿下，你把这两个国家拼进去，他要把巴拿马运河掌控。为什么？那是。整个中南美洲的太平洋到大西洋的重要出口通关要塞，这个拿下。所以你只要看地图，他如果真拿了加拿大，真拿了格陵兰，好大一块，那美国真的很大，比俄罗斯还大，跨越的经度纬度11个纬度，跟俄罗斯一样。那真的叫 Making America Great Again。所以它的大不是那个霸权的大，是真的让人民尝试的霸，看了就觉得很大。那这是我的解读，所以你说的那个议题，它不是这样玩。那这玩下面，你说台湾会怎么办？对，影响是台湾嘛，哈。我简单讲呢，台湾这里面，刚才前2位都讲得很悲观了，哈。当然你鸡蛋都放在一个篮子里是很危险了，哈。但我在想，这里面是不是有可能其他？那当然2位都说多元声音啊，我也赞成多元声音。事实上，整个这次的这个川普的动荡哈，如果连到这次教宗哈，今天刚好是教宗葬礼啊，我稍微多说一点点，我自己很感慨，因为有个电影，这个教宗方济各，他怎么上来的？2013年当上，各位去看，有个电影叫做《教宗的继承》，
它是在整个天主教的历史里面非常难得。那时候在他之前的教宗叫做本笃16，本笃是辞职，在天主教的教规里面，同时有2个教宗不存在，教宗都死了才会找人，就像方济各死了。但是那个圣本笃那时候本笃因为天主教出了性丑闻、恋童癖，他觉得他待不下去，而且他是保守派。那这个方济各是比较接受俗民文化，而且性别上面比较支持多元性别的。那本笃是亲手把位置说，请你来继承，我会帮你。那为什么应该我们要听听多元声音？我过去只听单向的，在确定的上帝的旨意上面，不能够离婚，不能够有同性恋，这些的。那可是你这边说有不确定的意志，那所以他觉得确定跟不确定要共融，这样才可能是符合上帝的意志，所以他帮他继承。那我觉得一个社会要比较完美，或者说不是完美了，要能够真的共融，而且能够真的走下去，其实要确定不确定，不同的价值观要能够同时存在，好吧？那当然我同意，所以这怎么做，靠你们这一代了。休息一下再回来。欢迎你回到 TVBS 国际论坛哈。那我们上一节开放给同学们提问了哈。我们同学有台大政治系，有台北大学公共行政系啊，那还有清大的啊。刚刚2位是政大的政治系的同学哈。我觉得前面3个问题问的都非常好，比我问的好哈。所以呢，我们再开放一位，来哪一位？来请。主持人、来宾，大家好，我是来自长风基金会世新大学的庄凯竹。那我想要询问，就是4位来宾，就是说在于关于 DEI，川普已经废除 DEI 政策，那其实也开始彻查，不论是私部门或者是非营利组织，开始有没有废除这件事情。那这件事情是不是会影响到企业的自主权，还是川普根本没有在 care 这件事情？然后再来就是，有些大企业已经开始纷纷效仿了，就是决定好我要废除 DEI 这件事，但有些企业还是会因为股东的关系决定我不要废除，因为 DEI 对我来讲很重要。那这样的话，这些支持继续做 DEI 这件事情的企业，那他们是不是会遭受到其他的制裁？你就看一下4位来宾有哪一个老师，就是哪一位来宾要讲？哪位回答？来，杜教授来，你先。我想那个公平跟这个包容性其实是企业一个非常重要的精神的哈。那川普他会这样想，我个人认为是因为川普他事实上他对于美国过去很多不能谈的事情，包括了种族，包括了这个性别等等呢，他都一直把这个美国过去的价值观念的打破，那这一次包括把美国自己在国际上特别强调的这个就是我们讲的可预测性，或者是它的这个信用的部分都已经完全打破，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他会要提出来，希望要求这个美国企业去把过去这些大家一直希望去推动，能够把这个推动企业里面所有的员工受到相同的待遇，然后不管你的种族，不管你的来自的国家，不管你的性别，都能够得到一致性的对待呢。特别是在包容性的部分，我觉得这个完全是跟国际上背道而驰。这个我并不意外，因为从他过去的言论来讲并不意外，但是我非常不认同这样的一个做法。OK， 我来再补充一下。这个 DEI 其实也不是美国一直都有啦，是拜登政府颁布的。那颁布以后呢，就是企业要去奉行嘛，哈。那事实上这已经是干预企业了。那所以现在拿掉，那个 Trump 说拿掉，那企业就是恢复原来。那各自独立的企业，然后就会决定说我自己要不要维持，或者就没有那么硬性的比例了哈。因为我女儿就在美国的 Deloitte， 就是最大的会计师事务所，他们过去奉行，但现在他们已经深入他的内心了，这个整个的企业精神。他会不是就他也会注意啦，就是不同种族啊什么的这些平衡，所以那个其实还好。那我要讲一下为什么会有Donald Trump 要废掉这个 DEI。其实
各位看到，当然 Trump 到现在为止还维持40多%的支持度哈。那这些始终支持者是谁？那我可以诚实跟大家讲，其实这里面也牵涉到一个基本的价值的一个撕裂，在美国社会。那这个美国社会的基本价值撕裂是什么？就是来自 DEI。那也因为有 diversity、equity 跟 inclusiveness 嘛，这3个代表其实我们都是人类觉得这是最美好的嘛，我们尽量包容嘛，我们尽量 treating each other equally 嘛，然后我们尽量那个多元嘛，因为美国是一个民族 so-called 民族大熔炉，但是在这实践上面，当然会压抑到某些族群的，比方说传统的白人。或是传统可能教育程度不高，他就受到很多的限制哈。白人男性特别受到压抑，因为女性也是被高抬的哈。那这里面也牵涉到在支持Donald Trump的一群人，叫做基督教基本教义派。那他们认为性别不能那么复杂。那因为美国在这个民主党的这个价值，在 promote 所谓 gender 性别平等这个议题上，有时候走得太远。比方说纽约州，你选你的性别可以有10几种，好，我们这边现在进步就是男性、女性其他嘛，好，那它可以10几种。那所以呢，有些人已经搞混了，尤其比较是基督教基本教义派。那我的一个朋友，美国人，白人，他住在密西根州 Upper Peninsula， 白人经济学博士，但他就是非常支持 Trump。通常大家说 Trump 支持者是比较低教育程度啊，也不是白种，尤其这个白人white collar 白领阶级不会。但他为什么那么强烈？他说他受不了，他的女儿去参加 summer camp， 参加夏令营。夏令营里面先要你自己identify， 就是说你自己是什么性别。你如果自认是个女性哈，不管你长得像什么东西，你就去住女孩的那个哈，才一个8岁9岁的。这个他觉得他女儿去参加这样子的 camp， 他受不了啊。所以类似这种在生活里面，让这些比较我们叫做保守价值的这个家庭会觉得说，这样子搞下去，我们不同意啊，而且不同意你会政治不正确。如果你说我就是要简单的性别区分，我们就是男生女生嘛，那有其他的好，那你也尊重嘛。但你10几种，而且还可以自我认同我是男的女的，对有些人来讲真的难以接受。那这个是一个强烈的知识基础，这是我必须讲的。当然这个价值观我们都尊重，而且觉得它很美好，但在实践上面也不要走得太远了。我个人是有这样子的看法了，也补充一下。那也为什么看到川普在美国有这么一个，还有一个40几%好像还打不掉的一个支持基础。那这个基督教的基本教义派在价值这方面的支持者是非常强烈的。就任何东西是物极必反啦，我觉得了，因为美国不要忘了，它基本上是一个基督教国家，其实比我们保守的。大家不要以为美国是好莱坞的美国，不是的。美国那种传统的那种观念，台湾其实很 open 的，台湾很 liberal 的，跟美国比，我觉得很多老美比我们保守很多哈。很多老美真一辈子没出过国哈，甚至还有很多老美没有跨过州的都有哈，不敢去很多州哈。那马斯克原来是支持民主党的，就是因为这个变成共和党，好，所以他这个你现在他女儿还儿子哈，反正基本上就是说，他已经搞得本来比如说我们男性女性，我们尊重同性恋，尊重大家的选择，这很自然嘛哈。但他已经不是这样，他一个男生可以跑到女生厕所，我内心是女的，所以我要到女生厕所去，你不能赶他的。我是女人，我认为我是个女的，那女生吓死了，哦，类似这样啊，就是已经搞得有一点过。我都听过美国朋友讲，他们已经有人过头了，所以不仅是共和党反对这种做法，民主党有很多人他也不赞成这种做法，哦，所以你现在看好莱坞的电影好了。正常的男女大概都不会交往的，或是不只是正常的交往，他一定要是黑白恋了，一定要是同性恋了，一定要所有的电影都是这样，不可能都是这样子嘛，他就这样才叫政治正确。哦，所以这样对很多基督教的美国人，他们也是反对的，就是这样啊。一定有人赞成了，有人反对啊，只是说我认为任何政治不要走过头了哈，好吧？回到这个中国、美国啊，我有时候突然想说，有没有可能哈？当然我有点突发奇想，有没有可能我们台湾对美国这么好，对吧？台积电也给你了，哦，联电可能要去了，哦，我们的这个相关产业都要去了，会不会川普讲说相对来讲台湾是好，零关税给你了，有没有可能对我们特别好？有些不知道啊，会怎样啊？郑教授觉得，江院长你觉得？美国会不会给台湾零关税？我看不出这个可能性啊。我也真的是我是不晓得为什么少康兄有此一问啊。但是就是川普也许对我们多好了，就是川普也许
因为哪一个台湾朋友跟他很熟，然后昨天晚上请他吃一顿，吃得很开心，他也许高兴明天有变，但他也许他明天又讲说我会再想想，所以这个做不得准啊。但是比较关键的其实就是说，在中美对抗的这样的格局里面，台湾的处境，真的是我们自己要掌握的，有很多因素不是我们能够掌握的。我们常常讲美中台三角关系。但是真正影响这整个三角关系的局面跟它后果的是美中关系，然后台湾在这里面本来是应该想办法维持好我们跟这2个大个子的一个适度的这种联系，但是现在因为这整个平衡破坏掉了，所以台湾现在的那个危险是来自这里。那我在这里顺便提一下，就是说因为这里牵涉到两岸关系。那最近那个网络上都在传一篇那个访问的文稿，就是那个大陆上海国际战略研究院的院长那个严安林接受《南华早报》的访问，然后这个中英文版都有。那好像很多人在传，因为我通常都是被动的接收到一些讯息。我看了以后，我发现确实是有一些重要的讯息。那这里面其实就谈到，就是我们比较关心的，就是在目前这种中美对抗之下，大陆可能的对策，还有他们对台湾可能的这个耐性等等这种问题。那我觉得，报纸上喜欢用的是它里面讲的一句话，就是说统一台湾没有时间表，但是报纸上没有引用的是他接着讲的那句话，那是因为大陆的合同的准备现在只在初阶段，那他估计还需要5到10年的时间才能够进入到完全统一。那当然并不是说这个学者有多重要，或他就是国师什么，所以我们要特别小心。但这个学者确实是参与过大陆很多对台政策的制定。那我自己看这篇文章、这篇访问稿，我觉得他释放出不少重要的讯息，是过去这2、3年比较少的。那不管你信或不信，我觉得这些讯息就连同还有一些我们没有提到的东西，我会建议大家就稍微注意一下。尤其在中美目前这种关系越来越紧张，大陆也觉得他们最大的因素就来自于美国的这个阻碍，然后他们已经做好单独针对台湾的一些准备，但是并不是那个现在这个时机。那我觉得这个局面。连同我们今天所讲的，就是美中不管是贸易战也好、科技战也好，更全面的一些抗衡，都会使这个三角关系的情势变得越来越复杂。那所有关心台湾的人，那个角度应该不能够只有在贸易跟关税这个问题，它是更全面的一个问题。谢谢。这边有了本来我要想请教严安林这个拼两岸关系，《南华早报》登的北京没有统一时间表，下面川普不想台海爆发战争。川普也不想台海战争，那这个北京也没有，就是没有一个。我觉得我一直认为北京是反独这个重于促统啊，因为统不是要统就统，你问香港都统不好啊，香港搞的97回归到现在多少年了？你看香港真的他全部控制啊，对不对？你台湾跟香港又不一样啊，怎么可能呢？那么快呢？不可能。但是对他来讲，你不要独啊，你不要跑掉啊，你跑掉我一定打你啊，这没有办法的，非打不可。但你只要不跑，我认为。他真的要打，他也要仔细考量一下的。休息一下再回来。欢迎各位回到 TVBS 国际论坛哈。那也有人讲说这个美中这次一打以后呢，经济就脱钩了，脱钩以后呢，反而缺少这个中间的缓冲哈。来，苏宇教授，请问会不会因为他们认为说，如果这次中国赢了贸易战争，美国没赢，那台海更危险，台湾更危险，就老共更肆无忌惮，会这样吗？现在的我看最近的发展那个过去我们讲美中台关系，尤其跟台湾有关的，大概都是说有两个结果一个就是美中交易，一个就是武统。我觉得现在以我看美国的发展，就是我们今天讲川普百日，这个我前面回到那个自残的主题，我觉得现在出现了第3个可能，就是大陆呢不战而屈人之兵，就美国自己现在把自己一直往下走的话
这个刚才那位女同学问到那个 DEI 的问题 ，DEI 是一个社会问题，可是美国有40%的人非常强烈的反对，那么就变成一个政治问题。可是政治问题在社会里面吵，那么这个公司对生活的影响，每个人家庭会分裂，这个朋友会分裂，邻居会分裂，但是呢，对政策对政治的影响有限。可是呢，在政府里面 DEI 就会造成影响，就是我回到刚才那个主题了，就是川普把政府自残，尤其是我刚才没有提到，我现在特别要提对美国军队的影响，因为美军是美国霸权里面几个角最重要的一个角，比美元的力量还要强，比盟邦的力量还要强，比美国民主制度还要强。可是 DEI 的斗争会影响美国的军队，为什么呢？因为美国的军队里面现在已经出现了，就是这个女性同学朋友会很关心的，他现在把女的将军呐、变训的将军呐、全部都 fire 掉。可是我们不要忘记，美国的军队里面女性非常多，尤其在海军里面，海军是在一条船上啊，可能是几百个人，可能几千个人，一出去就是1个月，甚至于像航空母舰的话3个月，在那么相处。可是这个里面，假如说有这种矛盾的话，那这个军队的战力就会有限。可是比男女关系影响更大的哈，这个男女关系我再讲一个 footnote 哈。那个美国的几年前，美国有一艘很重要的军舰，我记得是巡洋舰还是驱逐舰吧，就爆炸起火。爆炸起火的时候呢，这个后来调查原因是那个船舰上官兵的男女关系，3个人三角恋爱。三角恋爱呢，就吵架就把一个地方就把它引爆了以后呢，就灭了之后呢，这船就送厂进修，本来1年要修好的，可是美国维修能力很差，3年都没有修好，最后就把这个船报废了，就是因为男女关系的处理。要谈到男女关系，我插个嘴以前曾有一个报道，一艘航空母舰出去后回来了，几个月回来后，所有的女兵通通怀孕了。对。这是个事实啊，我不是开玩笑。我现在讲比男女关系更严重的是黑白问题，黑白问题也是 DEI 里面的一部分了。那黑人占的比例非常高，远比女性高太多了。因为他募兵嘛。对，而且就是说，他们这些人多半都是白人，多半都是支持川普的，黑人多半都是不喜欢川普的。所以现在把这个问题这样突出了之后呢，美国军队的战力，我估计会打一个大的折扣。所以你这样子来看好了，美国假如说赤字一直这样子一直下去，好，美国现在的赤字每年36兆美金，他每年付的利息已经超过他的每年的国防预算了。已经到这个程度，所以美国会不会因此这个老共会不会因此借此来打台湾呢？所以美国的我理解说，美国的军队会，美国的国债会财政会出问题，美国的美军会出问题，然后美国现在朋友也跑光了啊，美国的这个品牌也砸了。那美国的现在政府是这样的一个变来变去的人哈。这个川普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大家要注意。我常常在研究这个问题。川普将来他刚才也提到，川普可能会，我记得是你提到的吧？川普说不定狗急跳墙啊，最后，所以他可以说，我今天说这样，到时候狗急跳墙，打个战争，一切问题都解决了。对，可是呢，问题是这个问题大家可能从来没有思考过。将来的川普，他把政府搞到这么烂，他将来可能会另出不行。这个可能性是存在的。他现在有一批人在现在蜜月期嘛，有些人会帮他执行，我要 fire 谁就 fire 谁，将来就不一定咯。而且这已经有先例了，在上一次的时候，他上次选举选输了以后，他不是搞了一个国会暴动吗？国会暴动前面就已经有一个将军，这个将军叫 Mark Milley， 世勋上将他等于我们的参谋总长。他的回忆录出来了，他那时候发生的，他就打电话给所有他知道的军官，就是说你们这些就说我们这些将军啊，大家要注意，川普现在有点秀抖，不要乱动。他假如说下令说美国要按那个核子武器的那个引爆，大家不要理他，他就私下串联好了。那这个人现在变成川普的拒绝往来户，那将来这种事情还是会有，所以将来美军哦，我就想美国的自残哦，我看了我真不能相信到这个程度，已经够烂了，他还要今天戳自己一下，明天砍自己一刀，所以大陆会怎么动作对台湾？所以大陆就是我就说不战而屈人之兵的可能性就出现了，就他到时候引爆一个危机，
啊，或者怎么样的一个危机，台海之间嘛，金门海外海什么的很多嘛，很多这个我们这边哪一个人也是秀抖了来一下，这很容易发生的嘛。那美国就发现他没有办法 ，they can do nothing， 所以这个就是第三个可能出现了。好吧，就是说台积电因为现在被你说逼也好，自动也好，不管了，反正去美国嘛哈。那我们看这个他的财报哈。他在南京厂去年赚了260亿，但是在美国的 Arizona 赔了143亿，他累积这3年已经赔了差不多400亿了。他在欧洲也赔，在日本也赔，但是美国赔的特别多了哈，所以这个他的那个财报也说，他的毛利率势必会下降一些的，大概下降，他说3到4%，我有点怀疑的，就看他到底比重放多少嘛哈。来，这个杜前副院长你怎么看？南京厂因为它已经是量产化的工厂，折旧也折过了，折旧也折了，所以它是获利是，而且它主要是供应中国大陆的需求，所以它可以获利是当然的。那不管是美国、日本或德国厂，因为它都还在建设，还没有量产，所以呢，工程部分可以列为投资，但是它的人员的薪资等等都算公司的支出，所以账面上它一定是会出现亏损的状况。那未来的时候呢，因为它本来它的成本就高，所以呢，它的毛利率下降，我觉得这是必然的。因为一个企业全球布局之后，一定有些赚得多，有些赚得少。可是呢，就现状来看，它到美国投资是一个不得不做的决定了哈。因为以台积电来讲，它的主要的生产设备还是掌握在美国的企业手上，所以如果他倒不担心美国是不是川普说要给他课100%关税，因为美国需要台积电的晶片，那反而是说，如果川普跟对付中国一样，就是说不准他的 Applied Materials 或是 Lam Research 卖这个设备给台积电的时候，台积电这个问题才会大，所以呢，他不得不去做。那我觉得也借机会让台积电能够去适应不同国家、不同的文化、不同的成本、不同的管理。我个人认为，短期或许是不利的，但是对台积电的长期发展，我觉得未必不是一个机会。继续再回来。欢迎你回到 TVBS 国际论坛哈，那边是最后一段了哈，我把问题这个整合一下，一个问题大家这个希望大家能够简短回答哈。那第一个，我们知道我们的政策一向是抗中保台嘛，啊，那这个赖清德又说要脱中入美，啊，那如何脱中如何入美？然后呢，政府现在推限空令，这个谈判纾困什么等等，这个要谈判啊等等啊，然后希望能够争取早一点啊。昨天我看这个卓荣泰说5月一定可以谈，5月一定可以谈哈。那又编了4100亿的，它叫做特别预算，说是国土韧性啊，韧性的4100亿，还拨补台电1000亿了等等哈。真正的宽就中小企业大概只有930亿了哈。那好，那台湾到底手上没有牌？川普讲有没有 cards？ 然后呢，台湾会有筹码，还是它会变成筹码？来，先请江院长。我想刚才已经说过了，台湾其实本来并不是说完全没有筹码或者是调整的空间，但是因为我们的现在的政府的立场太清楚，所以全面倒的结果就是当美方一有要求或动作的时候，我们马上表态。那这种做法跟前面8年其实很像，就当美国开始说要讲甘旅制裁的时候，别国还没有动，台湾先就制裁中国大陆，就是为了要跑在大家的前面，表示说我对美方是完全效忠。就这样的一种做法，在政策上的结果就会是你完全没有bargain的余地。那刚刚您讲到那个预算，我想大家都很清楚，我们编过预算，现在这个特别预算，它塞了太多跟那个关税战的冲击所应该有的那个调整措施无关的，那包括那个台电的亏损啊，还有这个所谓劳保啊、健保啊什么一大堆了。那个这个就是说明眼人都知道说这个是趁机就把那个被删掉预算全部塞回来。那如果说回到那个我们为了因应关税战而对我们的产业造成的冲击，照说这个冲击要先做评估。
你不可能说完全不知道到底冲击到哪些部门，然后它的影响可能有多大，然后你就先编好一笔预算，甚至就发下去，因为今年就必须要消化掉。那这个事情其实应该是一步一步来。那我记得赖总统在第一次召集产业大佬进他官邸吃饭的时候，报纸上面写得很清楚，就大家是建议政府应该先观察，谋定而后动。但没想到第二天开始就该答应的全部答应，然后搞成今天这个样子。我觉得有一点没有谋定而后动。那至于说最大的那个问题就是说，在中美的这种抗衡，不管是现在这个小的关税贸易战，或者是更大的那种长期的抗争，其实台湾要注意的一件事情，就在目前川普总统因为刚上任，在未来这4年里面，由于这位总统的作风，还有他的价值观的一些关系，台湾要小心一件事情，就是不要被卖了。台湾过去已经太习惯跟之前的拜登政府打交道，所用的或者所培养出来的人脉，都是用迎合民主党拜登的价值观的一套语言。随便来讲，我们一直到川普上任以后，我看很多场合都还在讲说，基于这个秩序的国际秩序，就基于规则的那个自由主义的国际秩序。完全没有注意到，川普是根本不讲这些东西的。这个是川普最讨厌拜登的地方。川普不讲自由，不讲民主，不讲什么价值同盟，不讲国际的盟国的重要性。那我们调整的非常的慢。那我就因此怀疑，就是说我们的国安团队到底对于现在美国的新的政府以及川普这个人有多少的研究，这一点要很小心，要不然真的会被卖掉。那苏启庸哈，台湾有什么筹码？另外，台湾会不会变成筹码？台湾现在在美中之间筹码是0，所以希望他不要像那个泽连斯基那样子啊，给川普一个机会，当面来说你没有卡，你没有牌了，好。可是台湾在台湾内部还有卡，我觉得还有一点筹码。我会建议，假如说这个赖总统现在愿意召开政党协商会议，本来民主国家就要面对国难，面对这样子的一个威胁，大家来坐下来商量。那还有一点点，大家会去重新对你评估一下，你还有这个。可是现在赖清德就是他外斗内也斗，这个更糟糕的是呢，外斗外行，内斗内行，所以内斗这个开心的很，就变成国内的筹码也没有了。所以我觉得台湾现在就是任人宰割了啦。所以我就悲观，讲到这里悲观就是这样子。杜前副院长，目前看出来，那个政府所提出来的针对的政策，或者是这次的条例无论采用补助啊、纾困啊等等啊，强调韧性的部分，这个讲的口语化一点，就是说希望我们企业能够撑过这段时间。但是撑过这段时间是没有解决问题的，因为这整个想法是跟那个疫情时候所提出来的东西是一样，所以我们刚只看到了这些战术的东西，并没有看到战略的东西。所谓战略，就是现在全世界的市场大概分成了美国市场、中国市场，还有美国、中国以外的市场，包括了东南亚、欧盟等等。我们对于企业到美国市场要怎么打，哪些企业有能力去，要怎么样的去，然后中国市场怎么样，内需市场我们怎么样去取得了一些机会，然后呢，东南亚市场跟欧盟等等这些，如果我们没有 RCEP， 没有 CPTPP， 我们怎么样去这个进入？我觉得这个大的战略的部分呢，到目前为止没有看到提出任何的想法。好，教授。他们都觉得有点悲观哈，我是在人家悲观的时候，我就要想一点乐观的东西啊。虽然我也不知道那个乐观在哪里哈，就是台湾的未来哈。但是我相信啊，像我们杜子君杜部长啊，我们张院长啊，还有我们的苏老师，其实他们都在政府待过，我相信他们知道我们政府里面也还有一批还不错的文官了哈，那做孜酷，我相信我不知道了，因为大蓝图看不出来，那堆出来的东西呢也不是那么让人信服。但是我相信一些文官系统，他们对美的贸易、对中的贸易里面的一些细腻之处，包括在美国每一州哪些是我们可以潜入的，哪些可以进行交易的，我相信他们有时候准备吧。因为毕竟还有好几个财经智库啊。不过最后我还是总结，我这里想的是，这个道家有说哈，反者道之动，就是说你要从相反方向来思考，你不要只有单向。也某种程度，你思考的
角度要多元 diversify 哈 diversity。那反正到这种川普就是对既有的思想、既有的秩序、既有的自由民主的价值跟体系，啪打回去，那让大家有很多的反响。那我也希望台湾的体制多想一些 the other angle， 从另外的角度多思考，也许会带动整个我们国家的升级。这是一点期许，与大家分享，谢谢。好，今天非常谢谢这个4位这个前院长、副院长这个国安会秘书长还有这个教授来跟我们谈川普到底要怎样。川普的不变就是他的变我觉得川普不变就变来变去，他自己很自诩说我很有弹性我觉得台湾现在真的要做的就是要有一个对应的方案不能像卓荣泰讲的说我们本来想说。